如何將 MOV 轉換為 MP4， 轉到 EasyZip.com， 然後單擊轉換，再單擊視頻，然後導航至將 MOV 轉換為 MP4。點擊選擇要轉換的 MOV 文件，打開文件選擇器，或者將 MOV 文件直接拖放到 EasyZip 中。點擊轉換為 MP4， 系統將開始處理你的文件。根據文件大小，可能需要一些時間。轉換完成後，點擊預覽 MP4 文件查看結果，然後再保存。如果一切正常，請點擊保存 MP4 文件，將轉換後的文件下載到你選擇的文件夾。就是這麼簡單，我希望這有幫助。請點擊徽標並訂閱，這對我們來越意義重大。Easy, easy, easy, easy.